锵锵三人行，这过年这几天啊，也不知道为什么，我突然看了很多这个晚清的这个言论，关于这个清朝为什么倒啊，还有什么中国的现代化呀等等啊。所以呢，今天有一个好老师哈、马勇老师，这个社科院的，人家研究的专门的是晚清政治史，这是专行，都跟台湾人讲去。哎，你在台湾？台湾人对这个晚清啊、辛亥这个表述啊，他们一般脑子里的概念啊，跟咱们受共和国教育的人是基本一样，还是完全不一样？我原来去之前，我认为应该不一样，结果一个学期下来之后，我觉得其实很一样。哎，我估计是一样，一样对，包括对孙中山呐、对什么？所以这个我们这个历史没走远。你看比如说啊，我现在当然我也是这个犄角旮旯里得到的一些信息，我觉得我们中学受的那个教育啊也迷惑我们很久了，比方说就我现在所得到的一些知识，所以我认为应该请这样的老师给我们来普及普及哈。比如说我得到的就比较俗气的这说法，就孙中山没有那么了不起，孙中山也有他的问题，再有一个这个康有为起的作用很可疑，包括这个戊戌变法都很可疑，很多时候关于慈禧太后，关于这个光绪那些话，那都是康有为在海外这个革命党啊胡说八道瞎忽悠，但是到后来呢被这个某种叫教科书吧当成了一个信史，留在了我们的脑子里，其实都很可疑的。这是一个什么？这就是什么？历史是胜利者写的，因为后来清廷呢是话语权最少的，就是没话语权了，清廷1912年之后他没话语权，那么这个时候呢是革命是话语主流，改良呢是大家都觉得改良是值得同情的一个，对，那么是康有为和梁启超呢又属于这种改良话语当中，他们的话语强是最大的，革命党说不过，清廷的也说不过，他伊朗们也说不过他，而且伊朗觉得我不要说，历史总会弄清楚，因此我们100多年来我们在近代叙事当中重大问题我们是跟着康有为梁启超走的，但是我也不愿意什么，我也不愿意去恶意去揣测历史人物。康有为、梁启超，他是什么？他告诉我们，他是站在一个行动者的立场去说这个历史。梁启超在那个什么戊戌政变记的开篇讲得很明白，我写的有感情色彩，而且我是一个当事人，因此历史将来呢应该在这里面有所过滤。但是我们没有过滤啊，我们就按照他的立场，因为我们认同他的看法。这样使我们的历史表达呢就一直没有走出当事人所给我们设定的一个框架。所以说那天我们还在聊，我觉得对中国的这个改朝换代啊我有一个感触，就那天我们说东莞现在不是在扫黄嘛，然后这个徐老师还是比较幽默哈，徐老师说可惜了我还没去过，是吧？哎，我就跟徐老师讲啊，我说这个我觉得在中国生活呀，很多好事都是这样，过了这个村儿就没这个店儿，真的。我又要讲张爱玲的那句话了，叫回不去了，回不去了。就很多，你比如说我为什么这种感受啊？好比说那个时候这个辛亥革命，隆裕皇太后，最后忍痛说那咱们就逊位吧，对吧？这满清就完了。可是呢？你倒回去多少年不知道他的心情是什么，就是说本来有这个君主立宪的机会的时候，哎，当时因为种种原因就没弄成，你说这个当事人呢、他心里是不是肠子都悔青了，就是本来能保留清朝皇帝的呀，但是事情也不知道怎么着，最终走到那一步我们连皇帝都做不成了，你说这真是过了这个村就没这个店，这个就是历史发展当的偶然性。我们多年来我们的教材讲要研究历史的规律和必然性，其实历史学研究的就是偶然性。清廷当时改革到1908年慈禧太后和光绪皇帝死的时候，没有一个人会想到说改革不能成功，因为路径都已经开辟了，9年立宪都设定得很好，明年做什么后年做什么都设计得很好，但是它这里边有一个什么问题，就是原来制度设计，就我们今天讲的顶层设计当中有问题。顶层设计就是钦定宪法大纲里边当时规定的是皇权至上，皇权至上，为什么皇权至上而不是宪法至上？对，皇权至上当时有道理啊，因为光绪皇帝当时才38岁啊，38岁他想，如果我要像我的祖上像康熙像乾隆，那我后边还有几十年的路要走了，我当然是皇权至上了，皇权至上的立宪
这个是当时是大家都能接受的，左中右都能接受，都觉得革命就没有希望了嘛，革命党很多人都回来了，就参加这种主流社会的变革了嘛。嗯，但是有一个最大的问题，我们这么多年来我们没有讲明白，就是他们两个人死了以后，一下子把这个权力转给谁？转给了摄政王隆裕皇太后，就你刚才讲隆裕皇太后，还有一个3岁的孩子。那么这个时候呢，钦定宪法大纲必须要调整，皇权至上是谁至上？3岁的孩子至上吗？这里边就发生大的问题了。对，因此后来立宪党人去闹讲，我们要提前开国会制定政治宪法，就在这儿发生分歧了嘛。那么这个时候就大家没有在这上面呢能够达到真正的妥协，后来再出现皇族内阁，再出现军队没有国家化，那么军队讲我也要说话了。嗯，武昌的起义就是军队的哗变，是他内部的哗变，不是外部的革命啊，和孙中山毫无关系。哎，我问你一个问题啊，到这个某一个时刻，因为我现在看到啊，当时这个晚清啊，包括慈禧他们是有诚意的，君主立宪呐、啊，改革呀、啊，而且是有路线图的。其实按照那个各省啊，都已经成立这个咨议局了。我跟你说，今天台湾的景象，当时各省就出现了。对，那也都是很多海外精英啊。那把那个什么当官的叫来，问问这事儿怎么回事，那就有这个中国人民有了这个一定的民主的这个训练。但是我就是说，当时我想问的是什么呢？革命党啊，在某一个时刻有没有这个私心私利？就是说看到了君主立宪有可能实现的时候，因为君主立宪一有可能实现，革命党置于何地啊？革命党就没什么，他们会不会起到了一个反这个就阻挠的作用，而是出于他的私心私利呢？这个是当然了，这个你讲你这个怀疑是就是个历史。1905年五大臣出洋考察发生最大的一个事情就是吴越炸吴大臣。吴越炸吴大臣的理由什么呢？你立宪成功了，我们干嘛去？他就有这么一个感觉了。我们当年就是从1901年之后储备了一批专业的政治人才，就1901年新政的时候，朝廷鼓励到日本去留学嘛，自费去到日本留学，像杨度，嗯，这一波人，汤化龙都到日本留学，到日本留学是速成班，速成班能学的不是到欧美学自然科学，只能学法政，对。这就叫法政。结果这一波人呢，无意当中给中国政治民主化储备了这种人才。你像杨度，为什么杨度能够在国体政体上讲出那么很深的道理？就因为他在日本是精心在研究宪法。因为当时日本的明治维新成功，到那个时候他成功之后，给中国人非常强的示范。那个时候是中日之间关系最好的，日本也想把中国呢，就是应该成为一个君主立宪的这个强国。对，中国也觉得日本不得了。对，那么经过2次战争之后，中国人对日本佩服得五体投地，10年2次战争打败了欧亚两个大国嘛，是94年的中国，04年的俄国，就是那个时候他就确实你明显感觉到中国人的这种政治民族政治的能力不比任何国家。所以你的研究，你认为当初改良派的没成功并不是所谓必然的历史的规律，而是有很多偶然的原因。而且我们去今天来讲的话，其实不能讲它没成功。中华民国转移到就是正式转移到就1912年，还是转移到了，就是等于是在延续下来。中华民国就袁世凯的中华民国，以1912年4月份建立中华民国，完全是延续了1901年开始的新政的轨道走的，叫做什么？和孙中山的这个共和国没有任何关系。那个以前的表述叫袁世凯篡夺了我们辛亥革命的成果，使得革命不成功，鲁迅回到家乡很失望。鲁迅就说嘛，革命没有发生，革命没有发生过，哈，脱辫子照样这个。对，而且你说这个袁世凯是不是好人，这另说啊。但是好多事儿栽到袁世凯头上，我就看到他们这个社科近些年，我发现一些研究啊。比如说著名的刺杀宋教仁案，一向都认为是袁世凯，但是近年来好像也有很多的证据出来啊，指向孙中山，你听着可怕吗？是有可能是不是孙中山？但是这个呢，其实那这样说的也都我很熟悉的朋友，我在很多时候我也在讲，可能现在有一些方案呢，是有一些这种方案去搅的话，也可能有问题，就指向孙中山呢，也没有多少道理。
孙中山的革命党确实他有个暗杀的习惯，特别是还不是孙中山这个新中会，他光复会的系统，他就从俄罗斯过来的就是无政府主义嘛，无政府主义它就是一种个人英雄主义，他用最低的成本来解决革命的难题。巴金当年也去望风，对，他就最低的成本嘛，替人望风。你包括汪精卫去，汪精卫去新中会，他去杀那个刺这个什么摄政王，他说牺牲我一个，这是英雄，牺牲我一个就可以解决国家难题。那么他这些呢和这种普遍性的动员民众不一样，他个人英雄主义。现在叫恐怖分子。对，现在叫恐怖分子嘛。那是这个里边他可能历史在这个环节当中，就是我们去看的话，可能宋教仁事情不是这么一个，现在就是脱开袁世凯之后就讲到孙中山，讲到陈庆美，可能也不对。对对。这个不对的原因呢，我后来分析过一个最重要的东西，我们应该尊重当时民国的司法。1912年民国司法就是从1903年的司法改革建立构的一个民法，这个司法体制已经是独立审判。那么这种独立审判在民国初年的独立审判当中做得非常好，可以传总理到庭啊。啊，是吗？对对对。总理传总理到庭，你讲这个司法已经到了什么程度，可以怀疑和袁世凯有关，但是司法法庭经过这种就是证据的这种寻找，最后说没管。那最后判到底是谁的？就判到就是实实在在的就是枪手了。那么这种背后指使的是谁？背后指使在怀疑说和这个谁，和那个内阁总理有关联。那仅仅是这种有关联，但是这个内阁总理很快就被也就死掉了。那家是袁世凯下毒的也好，还是谁下毒的也好，这个事情就最后民国司法的判决当中仍然是直接指向的就是凶手。那么我们今天我们去过去怀疑到袁世凯这儿，实际上是没有司法根据的。那么这些人去怀疑到孙中山呢，所依据的史料是什么？是当时报纸的猜测。因为当时的媒体很发达嘛，每天都有这种新闻评论人分析，就是可能和谁有关，和谁有关，谣言历来就有。那那么这种时候，你再用这种报纸的分析再去做这个事实的话，已经超越了民国当年司法。等于说我们民国司法就是以事实为依据，以法律为准绳。1913年的司法体制的改革是我们今天忽略的。咱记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哎，咱们看看那个时候的这个照片，你能回到那个时代？哎，这是老慈禧啊。再看下边，哎，你看这是慈禧，哎，感觉就在今年冬天呢。这慈禧最爱扮观世音菩萨是吧？然后你再看，这是慈禧的棺材，被那个军阀，要不说那军阀也是真是不这个流氓啊，就搞这种，这个开棺，把这尸体凌乱啊，这是，哎，上次我们还说到一个事儿。大清是不是亡在慈禧的手里？这个我们就是简单化。对，这个其实呢，它是一个什么？就是大清没亡。我们应该去这样讲：就中国的政治改革，从1860年开始的这个改革，到了1912年，大清没有亡，叫凤凰涅槃了。哦。因为当时达到一个妥协，是我们后来革命叙事当中不再讲的。大清是退出大中国的实体统治，进入到紫禁城嘛。那么后来这十几年，从1912到1925年，大清都是存在的，就只在紫禁城里边，在紫禁城里边行使他的这个就是还是一个王朝嘛，没并没有亡了。那在这个王朝有统治区域吗？统治区域紫禁城嘛，就包括他的皇家园林了，皇家园林，皇家园林，这沈阳的这些都应该作为主要国民是太监。哎，对，这个呢，其实我们现在他们说政令不出中南海嘛，对，那个时候政令不出紫禁城，这是。当时实际上我们今天去回想一下，如果1924年的冯玉祥首都革命不发生的话，我们今天紫禁城就是清国的这个范围啊。就是中国的梵蒂冈，就是白金汉宫啊，对，你看啊，这个里是，所以这个里面就回到你刚刚讲的问题，就是他并不是亲王，那他当时哪怕就在一个紫禁城里头，他在政治上相当于中国政治里的一个什么东西呢？是一个公国，像梵蒂冈之类的，或者还是像什么？他相当于一个什么呢？就是当时民国并不愿意这种真正完全认同，相当于上国。什么叫上国？就是。上天朝上国吗？啊，是吗？因为你可以去体会一个什么？去体会1913年隆裕皇太后去世，皇太后去世是中华民国第一个国丧。你看当时中华民国的总统和政府的官员们去处理隆裕的丧事，完全是一个这种
这种对上国，还是天朝上国，哎，对这么一种姿态。哎，但是呢，但是他又不是不能对中华民国行使这种主权，行使这种就是这种上国这种宗主国的这么一个东西啊。但是两个这种体制当时呢，就是说处理的比较融洽。那么这个时候，像胡适这一波人呢，后来希望这个废帝，当时还不能叫废帝了，就是这个宣统能够到欧洲去留学，就仍然能够维持着一种贵族范儿，这么往下传下去，那就是当时的思考，就是南北之间达成妥协最重要的结果，就是来维持这么一个体制嘛。所以你讲大清王，我们现在都讲辛亥革命推翻了帝制，推翻了清朝，我讲这个东西可能还不是一个历史。那你照你那么说，到后来他弄满洲国。那就是满洲国这个事情呢，我们今天可以这么讲，就是满洲国的出现就和首都革命是直接相关联。那么再回到什么，又是当年革命党讲驱逐鞑虏，恢复中华，是这个历史就比较麻烦了。我就跟你说，就是我有一个感觉，我就发现呢，有时候一些民族的这个所谓偏见呢，我以为我没有，但是实际上我今天我就问自己啊，我觉得实际还是有。比方说啊，他们都说君主立宪啊，中国很可惜当年没有搞成。可是那天我看书啊，我就问我自己，我真愿意吗？我发现这个时候啊，我脑子里有了一个想法，就是啊，我觉着这个君主立宪，我更愿意是什么呢？宋朝赵宋，或者是明朝的朱元璋这一系，哎，我愿意。如果中国是那个宋朝明朝的这个君主立宪，我觉得很好。但是清朝，我觉得。那你这君主立宪说的太对了，还是满说的太对。回应你刚才的说法，就是说你说革命党不希望看到改良成功，是不是他们有私心？我觉得这不是私心，这是他们的公心，因为他们就是革命党，他们当然要尽一切可能革命成功。对，那关于当时改良派的失败，现在一般的见解，我们这个外人的见解，就是一个就是他始终把皇权，就是把他一家族的权力放在宪法之上，对，从来没有把宪法按照现在国家的概念一样放在国家的最高，这是第一。第二，他不肯放弃具体的利益，他改革的时候经济利益都不放弃，到最后都是那些商团，就是辛亥革命的时候都是那些商团商家的雇佣的武装反了他们，而不是孙中山他们回来，这两个原因。但是还有第三个，就你刚才讲，就尤其是对南方，对很多中国人来说，他们看这个清代的这个皇朝啊，跟英国人看他们的皇室啊，始终有点不一样。华夷不两立嘛。对，就是说这个是我们的老祖宗，他而且他当初整个清代是汉人，任何官都是一半清人一半汉人。这个里边那汉人多少人呢？他有个问题，是被少数族裔统治，对不对？他这个问题说就是种族革命的想法，实际上在清朝历史当中中间是没有的。对，清朝初年大概我去研究的话，没有超过80年，他的抵抗，汉人的抵抗最多到60年的时候，就到这个郑成功他们失败以后，对，基本上就不抵抗，大部分还都是顺民，马上就认同了嘛。对对对，因为这个谁，顾炎武讲得很明白嘛，亡国怕什么，只要别亡天下，就是文化不亡就可以了嘛。顾炎武当时讲的这个概念就是鉴于什么明亡，就亡国不可怕，只要不亡天下，哎，天下就文化，这文化一套公理。那么这种状态呢，满洲人入关以后呢，满洲人本来就是中国，就是孔子讲的，就是什么，就是周边的夷人嘛。对，就是夷下化夷，就是化了他们。嗯。那么满洲人在明朝的末年中晚期的时候已经被化了，已经被化，但是没有彻底化过来嘛。对，就是这个种状况嘛。你看这个这么建州的历史，他没有彻底化过来。因此等到康熙初年的时候，宗族这之间的冲突已经慢慢很淡了，整个清朝中期没有说发生宗族。那比方说我讲一很具体，假如说咱们当年真的是君主立宪了，那在今天大家这个网络上这个文字，那个满文可能还是一种贵族范儿的语言呢，它就是拉丁文了。中国历史上就有几次被这个周边的族群统治之后发生这个变化，在中国历史大叙事当中很难处理。没错，元朝、清朝，元朝我们今天没法处理它，没法处理原因就是，你说我们讲的元朝在中国历史叙事当中，它实际上是个小元朝，并不是一个当年的大元朝。那么清朝也是这样，
清朝的种族革命只是最后十几年的时间。哦，十几年突然把它能激活的原因什么呢？就是孙中山这个时候1894年这个发生问题之后，甲午战争失败之后，一下子是孙中山这个很伟大。我讲孙中山，我是从来不贬低孙中山的。孙中山伟大在哪儿？他第一个看到指望满洲人领导中国走向现代太难了，这是什么呢？是他作为一个体制当中的自私是不可克服的。就刚才学者讲的，弄到最后他还是守住，做到最后就是还来个皇族内阁。那么这里边使汉人就觉得你还是很自私。当时汉人反对原因是什么？因为这个皇族内阁的出现了就是个比例分配嘛，在改革之前是1:1，满大臣汉大臣，一个部就是满大臣汉大臣，一定两个人，对，一定两个人，那么1:1嘛。但是人口代表太不一样了啊！我觉得，但是改革之后就不对了，改革之后一下成为13个内阁成员，9个是满洲人和皇族，只有4个汉人，这一下子把这个原来就是孙中山讲的1:1打破了啊！这里边就是不能接受，就汉人不能接受，再加上革命的舆论这么一造成，你看多年来我们讲他很自私嘛，就自私，反而证实了，说这个呢可能是历史的偶然性。但是这个时候，当时摄政王呢也有很多解读，我们这现在研究呢越来越这会不会啊？就说像这个，他们还是毕竟到最后没有摆脱一个东北农民的一个视野，就是祖宗家业，他老是脑子里有这么一想法，我祖宗家业，这是一种就是什么，就是家天下的这种江山意识，他没有想到其实天下是国民的天下，是大家的天下，天下为公嘛。哎，对，没有他没有讲，没有这种意识，就是清廷到最后就是他退出大中国的实体统治，他都没有悟出来，天下其实是人民的。他们那个时候承认的还是臣民啊，人民的概念还是很晚才出现的。对，欧洲打了几百年的仗，就是为了一个政教分离。其实中国人早就政教分离了，一个就是皇，一个就是天下，对，就这两个政教分离。说到底，这个自私啊，你看把咱这最后的贵族江山怎么理解这个江山？就清廷走到这一步是真的是出乎他原来的所有设想，说顶层设计是没用的，他就是实际上。接下来为您播出《文明启示录》。你按你预想走的是走，这盘棋没下好，对吧？顶层设计。